大鹏比较喜欢的歌。好，这首歌，这首歌也代表这个今天也是送给你们这首歌，叫《至少还有你》，哦，来自林忆莲的歌曲，哦，至少还有现场这么多非常棒的朋友们，一起来，不管是为我们这个农产品，或是为我们的艺文继续来打拼。这首歌送给你们，如果喜欢这首歌的，也可以一起唱，谢谢。
谢大家说至少还有你送给你们，送给你们。哇，今天真的是非常开心。哎，刚才有看到这个，我们在表演前的时候，还有推销了嘛？几样不错农产品，还有一些不错的一些哦，这个比如说什么咖啡豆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刚买了什么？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来看一下。我刚刚自己不小心买了蜂蜜，买了一个蜂蜜，是不是？你当然要买蜂蜜啊！你们看一下，像不像熊？你说体型的部分，小熊维尼，小熊维尼的感觉好不好？你现在刚才在穿有点黄色的感觉。因为我最近喜欢喝蜜茶，你知道吗？喜欢喝蜜茶，去那个新星买蜜茶。真的吗？咔咔咔，推销蜂蜜。所以我们之后每次来的时候，就是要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我每次都来买一种这样子。这次来买蜂蜜，下次看到来买什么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一下，不仅是蜂蜜，还有很多不错东西，大家可以赶快来看一下。那这个其实真的非常不容易，能够促成这样子的活动，然后在一个这个严格的这个防疫之下，然后让大家有个非常舒适、非常安全的环境哦，可以有好好的来支持一下我们农产品，大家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再带来第三首歌。